是悠悠小主播维诺娜。美国的节日让悠悠小主播告诉你，今年的3月7号是国家喜瑞儿日 National Cereal Day。 Cereal 是许多美国家庭的典型早餐主食，是一种以五谷，主要是大麦、小麦、玉米、大米、燕麦为原料加工而成的食品。一碗 Cereal 倒入牛奶、杏仁奶或豆浆，再加上自己喜欢的坚果，一碗富含多种纤维、营养丰富的早餐就完成咯。 Cereal 的起源来自于一个无心的错误。当时有一家疗养院的经营者用碾碎的小麦、燕麦和玉米粉为病患制作一种消化饼干，没想到在操作时的疏忽，结果导致小麦一整夜不停地翻滚沸腾，直到煮成碎片。然而他却惊喜地发现食用起来非常方便，于是又如法炮制出其他谷物碎片，并且制作成产品推向市场。有了这一个营养又多纤维的食品，造福了许多不会料理的家庭。但请注意，一开始的 cereal 没有加这么多的糖和添加物，因此比较健康多纤维。建议您在庆祝 National Cereal Day 的这一天，可以换不同的口味，尝试自己没有吃过的 cereal 吧。悠悠小主播 Winona 洛杉矶报道。